严寒过后暖出来，脱掉熊皮，少女的曼妙身姿又开始吸引倾慕的眼神，初春的气息渐渐袭来，女性们也在尽情诠释春日的畅想。景甜化身春日仙子，纯洁的白色与白皙肌肤融为一体，蝴蝶结衬衣尽显文静气质，温婉美好，薄纱刺绣裙上飞舞的零星蝴蝶调皮而灵动。李冰冰，这组美照的背景很简单，全是绿色植物，很应景春天的到来。而站在绿色植物前的李冰冰格外亮眼，一袭印花连衣裙的她非常清新有活力，戴着墨镜更是度假气息十足。果然恋爱会让女人更美。王志，立春之际，女星王志的一组迎春写真应景发布，画面清新而又充满希望。王志神情气质宁静淡然，她以一条绿围巾巧妙地搭出几款造型，轻松 hold 住2017年的流行色，让人瞬间感受到万物复苏，春意袭来。姚晨穿着蓝色条纹衬衣，轻抚脖颈，嘴角上扬，气质优雅。这组简单的肖像风格大片，造型时尚但不繁复，妆容素净又高级，很好的凸显了姚晨温婉自然大方的一面，唤醒了早春都市风。王小晨，近日王小晨一组时尚大片曝光，大胆尝试各种风格的她不仅轻松驾驭，更显清新治愈，宛如一副行走的画报，优雅十足。古力娜扎，初春的气息跃然衣裳，飞扬的短发彰显活力，娜扎表情灵动，全是不同风格，轻松驾驭将帅气与柔美融合，俏皮少女还不忘对镜嘟嘴卖萌，浑身散发的活力气息引发春日畅想。毛俊杰曝光一组新写真，身着花衣流连小巷，清新明媚，笑意盈盈，没有刻意营造的光芒，却在斜日暖阳里自带一丝徐来的清风，每一个眼神都在向你诉说春日的浪漫，既青春又俏丽，一扫雾霾带来的压抑。